哦，这条有点意思，有点意思。哦，有5条，看不看？5条，5倍呀！5条，哇，5倍！这叫西沙钓鱼，看到没有？还有一条海里采煤。谁说小竿钓不了大鱼的？看技巧。给大家赌一下啊！我拿溪流竿中深海，我中到大鱼，我给你放技巧拉。来，中了！哇，跑线！哇，清杯了！哇！我的700块钱那个，这手砍能钓出几百斤鱼的感觉。来，看谁顶谁！我在船上，我看谁顶谁。溪流竿中捕鱼，别挣扎啦！我小竿呐，搞不过你。哎呀，溪流！哎呀，到老弟了！哎呀！哎，上来了！哎，还要往下钻，没完了！哎，还在跑。哎呀，我真的，来，哎，磨到线了，呸，磨到线了，哎呀，呸，残念，哎呀，这鱼真的是，落，哎，我操，别跑，完了，停杯了，完了，被鬼头刀咬了，松了，还在上面吗？脱了吗？脱了，哎，在啊！别搞，清杯！哇！别跑线，那个溪流竿中这种鬼。等一下，慢点。啊，跑船底了，不收线。哎呀，太难了！1号子线，不放线力就断了，炮弹。看到没有？这叫测评，这叫正儿八经测评。谁说溪流钓不钓大货的？这也叫炮弹，也叫水中拖拉机哦。这玩意力大。我操！我这边也中了。来，这边没亏完。人和人的快乐是不一样的。这么小，靠！你看他们那边那么大。我靠！大嘴叉，这鱼不值钱，但是起码深海鱼吧，还有点鱼油。我这边狗牙，我这边中大的，哇靠，可以哦！我说怎么那么重？3飞1串，烟仔哎，10仔，养的，今天晚上是鱼饵，漂亮。闪闪发光，这颜色很漂亮。来吧，看到没有？哦，大家看一下这么大飞龙！我靠！狗牙啊，你不能让它看这种世间不太平，它会激动。哦，它跟黄旗不一样，黄旗那个顶上是黄的。放下去啊！哎，一会儿就好。头晕正常。慢慢勾，不要急，顶住。慢慢攻啊！顶住！好厉害！不要锁死！到稳了吗？哇！没有大声！我手不跑了！啊！哎呦！我靠！哇！西沙钓鱼几条？4条，符不符？这条大的，有一条跑了，只有长的。你钓满。啊，对，这条扒皮。哎呀，满了，你自己看。我靠，黄尾东。一到底就咬。3条，哎，你要等的，不着急，它是串钩。4条，看到没有？哦，这叫西沙钓鱼，就这鸟样。我操，东西啊！这个6班9级鲈在10班舰里面很少见了，
肉也很嫩，不老。看下这牙，咦，看下这个耳有多大。今天钓的烟仔活的效果更好。够了，够快，够快，近一点。我腰，我腰啊！来，过来。应该不打你了，冒失。套住没有？套住没有？应该套头了，套头了，都慢慢勾，慢慢勾，不要急，一手一手来。然后顶着，慢慢顶，往上走了，他跟上来了。我操！好啊，跟上来，我操！他应该是中午的圈了。我果然会鲨鱼，100多斤的鲨鱼，这要放的，这跑步的，这甩100多。哎呀，贵呀！这甩100多。好了，等着捡了。送啊！哦，鲨鱼，鲨鱼！还没有鲨鱼钩上来吧？哇，看到吗？能拉上来看一下我。哦，断了。长尾鲨，中了！我胳膊都要夹烂了，中了。哦，黑牙带，喂，200米黑牙带，这怎么玩？哎，天天钓这个搅局鱼。黑牙带，鲨鱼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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海狼，果然是海狼！哦，喂！哦呦，咬爆了，爆了！你看这个牙，你敢碰它？你看咬你缝针了，神经！小心！晚上不怕他。咬，还咬！这鱼只能喂猫喂狗吃了，拉肚子了。黑牙带，打来。哎呀！来拱一下，露个脸，哎，漂亮！海豚来吃鱼了。一般海豚来是生态好，但是海豚来了以后基本上没有鱼了。来鲨鱼以后，海底生态全部变完了，就除了比鲨鱼凶猛的能留下来，剩下的全跑。钓鱼就这样了，哎，船费亏的只有裤衩了。